莫兰蒂侵袭高雄，进入黑暗期，狂风暴雨，看跟地震一样。监视器被吹得上下晃动，大楼变成避难场所。路过的办公的民众进进出出。画面中，摄影记者准备外出采访，才刚踏出大楼的门口，风大走不稳，扶着门边。接下来，轰的一声，大门玻璃抵挡不住强风炸开，碎片直往记者后脑勺砸。还有他穿着雨衣戴帽子，只有受到惊吓。刚刚一阵强风呢，把整个玻璃全部都吹碎了，还有许多的路人呢，也因此都跌倒受伤。阵风就全部不知道飞得怎样了。结果你就摔到哪里？就摔去旁边那个草丛啊。瞬间强风多惊人，坚挺的灯杆被吹得摇摇欲坠，电灯感觉快砸落。大雨不停打在身上，骑士逆风而行，想挑战。当然不敌风雨，被吹得倒退路，差点跌倒。最后他干脆弃车，抱着人行道上的水泥柱保命。那个门一直摇来摇去啊，你看。摇到头晕了。室外风大难行走，室内风大像座摇椅，整栋32层的大楼跟着强风一起摆动，木门自己开关，窗帘也跟着晃动，风吹得嗖嗖的响，很凶猛。整栋大楼被强风暴雨包围，天旋地转，只要一个不小心，感觉就会像这片玻璃粉身碎骨。TVBS 新闻吴少龙、李三胜、周一轩高雄报道。